世界上最孤独的树莫过于西南的瓦纳卡，比较有名的一棵树，看这样子多孤独，犹如很多人的心境。瓦纳卡湖为新西兰南岛的奥塔克地区，被高高的山川所围绕，是新西兰的第四大湖泊，从远处看上去犹如美丽的画卷，真像是人们向往的世外桃源呢。就这么静静地看着发呆，从皇后镇出发，大概一个半小时的车程到达瓦纳卡湖，可以欣赏沿途的雪山风景，也是一种让人特别享受的一种心境啊。知足常乐呀，自由自在的活着，也许是生活最好的状态吧。你要相信，总有一场相遇是互相喜欢、互相欣赏的，隔着茫茫人海奔赴而来的，来去都是自由风，有缘的人总会相逢的。